广传自如 CEO 熊林接任董事长，左晖被授予名誉董事长。10月14日，据新浪科技援引知情人士信息报道，居住和服务科技企业自如近日通过股东会决议，任命创始人 CEO 熊林担任公司董事长兼 CEO， 以接替于今年5月过世的左晖。上述报道指出，自如同时宣布授予左晖永久名誉创始人、名誉董事长称号，以纪念他的宝贵贡献和遗产。目前，自如已开通北京、上海、深圳、杭州、南京、广州、成都、天津、武汉、苏州十大城市，拥有员工15000名，服务者2万名，为近50万业主、400万自如客提供服务，管理房源超100万间。